我钱是你偷的吧？英姐，看不见。看见了，拿药盒。装傻是吧？我这里面放的是钱。你要不承认，我就打110报警。你报什么警啊？警察叔叔挺忙的，你报警。 承认了是吧？是你偷的对吧？什么叫我偷的呀？我就顺手拿的。我那天运气太差了，我输太多了。等我运气好，我赢回来还你不就完了吗？你别哭了，别哭了。你这是王八蛋！哎呀呀！王八蛋！哎呀呀！王八蛋！你疯了！王八蛋！我跟你说，那钱我已经偷了，你都不，我都不。把钱的事，把门上。哎 你别哭了，我还给你行不行啊？钱我赚钱还给你不行吗？哎，我错了行不行啊？哎，到了，行吗？别哭了。